今天是2021年的第一集视频啊，属于我们的开箱视频。第一期为大家带来的就是米其林专辑。2021年啊，米其林榜单也新鲜出炉了啊，挺新鲜的，10月份公布的。本来当时出了榜单就想拍它来着，我操！结果一看，算了，先愣愣，太亏了，精心攒了2月钱。我这做了非常多的功课啊，米其林一星是值得去造访的餐厅啊。二星是值得绕远路去造访的餐厅，三星是值得特别安排一趟旅行去造访的餐厅。今天我们要探那家餐厅是4家店里最便宜的，连续3年获得2星米其林餐厅的餐厅。那么今天我们就决定去品尝一下这家乌里香味道到底怎么样。Let's go！ 哎呦。到地儿了，我停在这个商场旁边的地上停车场了，我马上来不及了，快！那我先，你先，你先吧，我先啊。你别推我，不推你过不去吗？我们约的是7:45，现在是7:40，是这商场吗？我操，别跑错了就干了啊！你就让他们先跑吧，就有一个人跑到就行了。啊，还真是。那你们俩快点，看你们俩谁先跑到。这个米其林每家店都得预约啊，这个乌里香我们提前预约了。3天到地儿了啊，乌里香上海菜馆 ，Let's go！ 哦，米其林哦，对对对，就是他，就是他。怎么了？今天营业吗？营业，我刚到门口，给我打电话了。您说什么？卡在了最后一瞬间。咱们这边好。好的。一看到地儿就已经是所有的了。哦，是吗？哦，没了。没有。有包厢吗？你泡个牛。哦，他这个店就这么大。菜单没图啊，一张图都没有。我操，我也不知道这个多大份儿。你要点菜。要一个本帮熏鱼、响油鳝丝、八宝葫芦鸭、百叶节红烧肉、生煎馒头、开阳葱油拌面，来2位鸡毛菜吧，蒜蓉鸡毛菜。好，谢谢。大家看啊，本帮熏鱼，然后就这个不知道是啥，这个摸上去质感应该是不能吃的。它大概也给了1、2、3、4、8块，就跟我的腹肌一样。这鱼特像那个鳕鱼那种感觉，就感觉没什么刺儿、肉特厚实吗？对，肉特厚实，长烫长烫。嗯，好吃。嗯，它这个外边是脆的，然后这里边是那种甜酱油味儿，而且它刺儿都给炸酥了。闻着我觉得挺咸的。嗯。吃起来它这个咸味好像只停留在了表层，没往下走。对对，这是响油鳝丝。响油鳝丝。这得响一下，这得响一下。它得浇油是吧？对对对。哇。你吃的时候选一条。哎，好嘞，挺有那种艺术气息的。按理说应该放点那种豆皮或者那种饼什么的，裹着吃。响油鳝丝，尝尝。哇！我操！我跟我爸做的特像。他放那么多油，但是一点感觉不出来。不腻啊。嗯。其实这个鳝鱼最难做的其实就是处理。你可能做要1小时，但是处理也要1小时。刷。听这声儿，哐哐哐哐，这不带停的。其实别的步骤都不怕麻烦，就怕这鳝鱼跑出来，然后满地窜。哎呦！其实这道菜挺一般的，我要在家做，能吃一大盆。啊，就不会这么抠抠搜搜的。不会那么抠抠搜搜，就我操，一整条鳝鱼，你看都多少块肉呢？这是啊，这是这红烧肉是吧？对，白叫什么节来着？这个百叶节红烧肉。你这看着就色泽就不错。哦，而且你看那肉不灵不灵，特别像强哥似的先期波兰那种感觉。我操，这就是百叶啊，其实就是豆皮打上扣。哇，好甜呀、啊，太甜了！尝尝这肉，嗯，这叫什么词儿？入口即化，这真不错。而且好久没看这个肥肉上面没有毛味了。哇，这太好吃了吧！这个，再来吧，来吧。你别看它甜的，真不腻。嗯，虽然我家也是做这个味儿，但是家也是这个味儿。这个味道是这个味道，但是你说想你爸没有？但是它那个肉质差点。你说一下。别。油了。好了。好，谢谢。这鳝丝真的非常下饭，老想收还。其实你来这儿吃饭不应该以吃饱为目的，应该以吃的档次、品质为目的。这帮你撤了吧，撤了吧。
这是什么呀？阿宝葫芦鸭。哇、哦，这是怎么吃啊？刚刚会点啊，这他妈性价比挺高的。我刚才在车上嘛，把火腿鸭嘛，我操，那不行了，感觉都。啊、哦、切一下啊，啊，切完之后浇汁儿了。小姐帮我们片一下，这里边是米饭吗？这里边有糯米、莲子、干贝、香菇、木耳，然后就共同是八种食材。这是多少钱？这是488。啊、哦，488。那你不能说这个性价比高。这个鸭子呢，它就是考验厨师功夫的一道菜。考验厨师功夫哈。对，这个菜一般在上海，它是过年的时候吃。啊，有点像杀猪菜那种。东北的杀猪菜吧。对，杀轴菜，鸭轴菜。来一块，里边鸭肉、莲子啊、糯米，就他说的八宝应该都在里边。嗯。我操，跟吃肉粽子似的，糯米包着肉，然后也是甜口。骨头呢？骨头都拆了，应该是拆了，然后之后把肉和糯米揉好之后放进去。细琢磨挺厉害的，真挺厉害的。关键它外表，它在没切之前外表都是整的。对，这你爸会做吗？不会。这我家就会做，我就不那么精瘦了。这个解腻的啊，蒜蓉鸡毛菜哦，这就是鸡毛菜。你吃过这种菜？还有个儿，红烧菜。红烧菜。吃的也挺像空心菜的。空心菜啊、是不是就是空心菜不同的叫法、啊？这个不是，空心菜不是这样的。啊、空心菜是空心菜，鸡毛菜是鸡毛菜，是吧？啊、哦，我老弟点了生煎馒头，这个448，哎，真的挺馒头的啊，真不是像那个外面那个生煎包了。这应该怎么吃？先咬一小口，把汤先做出来。这馅儿甜的，而且有酒香味儿。这肉是有点像火腿的那种味道，我觉得稍微有点贵，是有点贵，稍微有点贵，12块钱一个，12块钱一个、啊，大家觉得贵吗？贵扣个一，这是我们四家里最便宜的一家，我们这个剩下那三家店都比这家要贵10倍左右。是啊、差不多人家都得3-4千，大家挺期待吧，我们已经准备好钱了，马上陆陆续续就吃去了。葱油拌那葱油拌面、啊、挺精致的，这太精致了。还真没有拳头大了吧，可能有拳头天生比较大，就这上面有两个虾仁，然后底下就是我说的这个，就是炒干了的那个葱丝，这面条大概也就一两吧，瞧上。哇，这也是偏甜的，这味道真不错，真的，这要没这道菜，真的有点吃不饱。没这鸭子是吧？没这鸭子真吃不饱，贵有贵的道理吧，也许。啊，现在桌子又空了啊！其实咱们这应该没吃似的，哇，都空了，我跟刚来似的。我觉得现在这镜头，这顿饭跟胡老师有点怪没有。为啥呀？因为老不说开饭了，今儿就没说。这叫绿茶山楂糕，啊，绿茶山楂糕特别像果丹皮啊，一层一层的。开饭，我操，牛逼啊！赠送了多好，我操，它真的是像赠送，对对对，有点一般，是挺一般。如果这样有毒，你就逼不点的。你心里你觉得这玩意儿多少钱？比较按价格。3.5，还他妈有人要赚？你看我这个多少钱啊？30一个是吧？哎，谢谢。超预期了。嗯。哎呦，没说最后一口。你给你，我这给你匀你了。行，我们桌上已经空了啊，最后一口。没事儿。行啊，我们吃完了。点评一下啊，就说一下他们家这个百叶结红烧肉，主要还是它那个口感和它那个火候的掌控。这个红烧肉入口即化，我操，肥而不腻，就是那种感觉，就是到了嘴里之后它就化开了，变成了一股甘泉在你的嘴中流淌。我操，听着其实挺恶心的，但是其实真的感觉非常的不错啊。就那个一点都不腻，而且吃不出来皮感，它那个皮也化了，而且上面没毛，是最牛逼。我记得那会儿我还问过人家呢，就是说你这个
能把这毛弄干净点吗？人说不可能，就你这去哪家店他都不会把你毛弄得特别干净。哦，他们家做到了，他这应该有点那种做手术那种感觉，微创啊，激光脱毛，对，激光脱毛，那哔哔哔哔，反正就是从细节上就感觉我操，你挑不出毛病。所以我们把我们这个米其林之战的全场卷家啊，给了这个红烧肉，所以我们用我们科学打分啊，给他打一个4.468分。这次是米其林专辑的第一集啊，可能也做不了什么对比，但是呢。他们家的这个人均啊，真的让我很意外啊！我们这回人均一共才吃了285，我操，连大众点评的人均都没有吃到。但是我们都很饱，其实是有原因的，因为咱们吃了很多主食。行，这家店是在北京市朝阳区工人体育场北路甲二号迎科中心临街底商一层。我操，真长。行，今儿这么着，下回带大家吃点别的，再见。